各位乡亲，大家好，我是表弟。今仔日搁要来甲大家讲笑话。如果若准备好，咱就开始。屈原一直是我上尊敬的诗人，伊死了够紧，互我食几啊担的肉粽，搁有5个节的年假呢。嘿啊，像一寡诗人，规工啉甲嘴茫茫，留一堆诗词。互我背足久，已经足侪冬啊！啊，毋过拢背袂起来。你看啦，白是诗人，好歹去看就知啦。恁爸当年若毋是受尽委屈甲跳落，了少想要连休3工哦。一般的老师在点名时，学生啊拢会讲哟。毋过有一摆，老师叫6弟耶。老师感觉奇怪，这个怪破哦，得搁甲叫一摆伊的名，6弟耶，啊你是咧耶啥货啦？老师，我就姓叶啊。阿公，你拢90岁啊，还搁叫阿嬷水某的。恁两个感情袂歹哦，王孙啊，你莫阁乱啊！我旧年雄说袂记起，恁阿嬷叫啥？啊，我阁毋敢甲问啦。哦，我要甲阿嬷讲，影片到这结束啊！恁若喜欢这出影片，请分享出去，顺续订来看。6D Camper 每礼拜暗时6点准时发布影片，刷。